那个它是一个什么样的原理呢？有点像那个蝙蝠，蝙蝠其实它是透过打出去回收那种声呐，像有声呐的感觉。我要说在哪里嘛？我们也是一样，透过这种一打一收，我们其实在我们像胸部啊0.1公分左右，甚至更小的这种起伏啊，就可以侦测得到。那用在医生那个生理量测的医疗方面怎么样呢？是我们跟那个我们医学专业合作，那睡眠中心呢，通常您到那个现场去做一个量测，就是这样子，在床上插满好多的一个 sensor， 连的到处都是，去做一个侦测，来知道你这一整天或者一整夜的一个睡眠状况。那我们这个不用移驾到这样子睡眠中心去，因为睡眠中心一排可能是半年以上的一个时间。那现在我们上面就是说，在居家就可以做到这种生理的量测。第一个是量测嘛，第二个是它也可以帮助你做一个睡眠的改善。睡眠可能是大部分会有两种，一种就是水面的打呼。你可能自己没感觉哦，可是你打呼的时候，那个声音会让你的睡眠从你的深度到浅度会受到一些干扰。那我们就是好困哦，对，在你枕头下面看到，稍微抬一点，有点像是我们枕边人在打呼啦，你也气会比较脆，所以它抬高一点点，改变一点状况，它其实打呼的情况就会改善哦，一样的一个意思。好像是小猫。地方稍微抬一点，你想象在睡眠的前提啊，要不然就本末倒置。你想睡眠的状况之下，你食中呀？好困的。有啦，那个海科馆的3D 的。哦 ，ARV 啊，迄啦。哦。你用咧请上下左右。安尼哦，哦，原来哦。打呼啊，没怎样，为什么会开始造成我隔天睡眠不好？哦，其实有时候就要到医生去做。那这样子的一个量测的一个数据，我们除了改善之外，你每天晚上收集的数据，这个数据就可以拿去给医生看，你就可以避免掉那个哇排了一个大半年这样子临床。Good sleep。临床挂号，就给他看就可以看，就可以觉得我知道很多啊，这个最后就是为了不想影响医生的话，他就当时去过一个地方叫奥斯出来会那个小那个像小米一样会有像睡眠的一个数据，但是我们现在更准的是，它有些蛮准的动。你的意思是，但是我们侦测到你直接的一个呼吸的一个状况。可侦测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止鼾系统。医生最需要的是这些相关的数据。就不会打呼喽。记录他们跟这边。那 A 组的贵宾，所以呢，要大半年的一个算是排一个时间在 OK 那我们这个产品是现在完整的目前跟睡眠中心的合作，所以其实我们的这样子今天刚刚其实判别有种在跟这种连了很多东西比起来，其实跟我们的高组长在学习，然后我们到要到户外去看他们去分析使用。那以产品而言呢，我们现在其实完成了初步的验证以外，我们开始在做所谓的产品的样采化的一些动作了，预计大概半年后会作为一个上市。那其实我们现在这个产品也有在那个所谓的木质平台去作为一个继那个算是上架，然后透过这些木质平台的力量来完成我们一些科研的一些动作。哦，所以它接受的讯号到底是什么？就是声音吗？哦。WiFi 声音，其实不是我的意思是说，因为你睡眠的状况，它只是接收打呼的声音。那其实我们在打呼，像有一种呼吸中止症，它的方式其实它的胸部筋没有在动，那其实我们就可以判别出，透过这种 WiFi， 其实刚才说到那种声呐的方式。不是 ，WiFi 是它跟枕头之间的关系。我在讲的是它本身它接收我什么讯号，以至于它能判断它接收我什么讯号。刚才说 WiFi 也是一个，因为我不会发出 WiFi 的讯号啊，这是一个雷达，它就是一个蝙蝠。它就是透过它有一次打 WiFi， 对，打 WiFi。不是，他说他现在接收到的是你的呼吸跟心跳，还有什么？心跳还有声，想象中就是一个叫声音，一个叫做这种 WiFi 的电波，电磁波打的，很像是，对，真的是 WiFi。啊，我身体有 WiFi， 我身体哦，不是，它就有像声啊，从这边打出去，比方说这是猫在呼吸的，它打过去，然后侦测到一个空间的扰动，电磁波扰动。然后再收回来，你就知道说，哦，你有这样子的呼吸，哦，其实不是透过鼾声的大小，不是这样子，所以包含心跳，很小的动作它可以侦测得到，是这样子。当然，老实说，因为就更小，因为呼吸已经在0.1公分了，那个心跳就更小。所以我们现在有一些技术，像这个叫周中间，跟你老公在所谓的呼吸，
你不能每个上去都一种过头啊，就好像像开吊车一样啊。要更细哦。对，不，我说同样的原理。对，肠胃蠕动。对，说这个是我来开，其实就是包括我的肝脏真的上去开。有时候它就跟有点像医生教一波基本上的医术，对，可以这么说。技术原理上面它其实来，这里，但有一些叫做比较学术一点叫多普勒了，有些叫真的逻辑就不太一样，但是它基本原理就是透过一些多的劳动来看不到的东西，或是说侦测到一些没有注意到一些细微的动作，这样。没有啊，真的，如果是有人。所以，如果我在睡到一半的时候，突然我的心率不整，它其实也可以侦测得到。最终就说我如果没有带任何东西，但是它可以侦测得到。比方说，我突然我的这个左心室就开始乱跳，或者是右心房如何，对，它侦测得到。其实想要往那个方向做，但我们现在是第一阶段，先从大的方向开始，从呼吸来做。那其实我们自己在做量测是心跳是有，但是假如说还在做那个 research 的过程。但是以 WiFi 的频率有办法可以做到这件事情吗 ？WiFi 是可以做的，真的哦。那现在还有一些，因为 WiFi 电磁波分很多种啊 ，WiFi 啦，或是什么所谓的毫米波啦之类的，它各有所擅长的地方。对，那现在我们用 WiFi 来做的话，然后没有电磁波的问题。其实这么讲哦，它大概就跟你手机的家里的 AP 吧，差不多，而且可以调更小，所以完全无语，甚至说你打电话都是差不多几10倍以上。对，那当然，可是我不可能睡着打电话。对，我再问一下，就是说，所以它发展到再更极致一点，比方说，我连头发再长长，它其实搞不好都可以分辨得出来，类似像这样。对。就是，如果这个 WiFi 这么神奇，它是比较长时间的去看，追踪是可以，因为它毕竟看的是。然后我的眼皮有没有在眨动，或者是我在睡觉的时候，我做梦，我的眼球有没有在快速运转，快速动眼期，类似像这个，它也可以侦测到。照理来讲，对不对？现在电磁波很有意思哦，现在在做到一个动作，就是说，我们。其实大家可能都有玩过，就是在这一个手机上面，然后做一个扭动、点轻微的动作。现在是这种电磁波的那种所谓的3D 空间的侦测，就往这个方向去做，越做越细。现在可能要这样子挥，接下来可能到这样子，好像在转螺丝都可以转得到，就是这个技术一直在演进下去的一个算是 roadmap 这样子。